这就是北京涉外豪华5星酒店——北京中奥马哥贝罗大酒店。这酒店去奥林匹克塔走路就5分钟，贼近。最便宜房间我也查了，800多一晚，依然是住不太起。今天咱们去这里干顿早餐，看看得花多少钱啊！兄弟们，走起！看这酒店前门，我的天，这吊顶真够大的，好气派呀！这大门这个标志有点像爱马仕的标志。哎呦！喂，你好，那个小妹吃早餐在哪儿啊？啊，行，这是酒店的一个大堂啊，看一下，这个挺漂亮，它这个吊着的这个大球子，高低看看它这套房。你好，能看你这是套房吗？可以有这样。最好的套房是？最好的套房多少钱？最好的是总统套，最低5000，最高呢？有8000的。除了这个总统套，您还看别的房型？别的不看了，看看这个。行，我带您去吧。行。顶楼是17楼，这个还挺大，这是8000几一晚吧？这个挺吃饭的地方。这是奥林匹克塔。对，能烧烤吗？烧不了。这个不行，这有点为难了。这卫生间有点小啊，这个。它应该还有一个卧室。啊，卧室冲澡的地儿，这是大浴缸。套房还挺好。你好，那个吃早餐。多没有房间号，直接花钱吃。现在客人是150，但是我们这个有那个网上有那个券是100块钱一位。啊，行。这是大厅，找一个靠窗的位置，高低坐这儿吧，外面还能欣赏这小花园。这就是一个拿餐区，先从这边开始，冰水、西柚汁、苹果汁、橙汁、白胡橙汁，巧克力波波米来一点，小麦维来一点，麦片，波波米，土豆麦片来一点。酸奶啥的，这个整个一斤多。蘸酱菜，哎呦，放这老高啊，这够不着啊，都来点儿。给你看，鹰嘴豆、圆葱、胡萝卜、西红柿、生菜、小玉米、红豆、圆葱。酱有4种啊，然后咱们这个就来芝麻酱。肉饼得来一夹子，白粥不喝，甜白粥不喝，来一勺紫米粥，有点小咸菜。这馄饨给我来一碗呗。能做那个班尼迪克蛋吗？啥？班尼迪克蛋。那是啥蛋？那是什么蛋？那个就是吃的蛋，不能做是吧？我这边只有煎蛋跟那个，还啊，有一个只能做煎蛋啊。行，来个煎蛋，我直接拿了。这煎蛋煎的水平还可以啊。来一个紫薯吧，它这个餐比较少啊。奶黄包不要了，玉米也可以来一个。这也奶黄包，大馒头、山药也不要。这炒蛋这煎的水平跟我差不多啊，都挺嫩的。焗豆来一勺，煮鸡蛋就不吃了。焗番茄得来一个，油饼这太大了。烤土豆来一个，蛋炒饭来一勺，醋溜白菜来一夹子。这什么菜？这个我就来一夹子。3个炒菜跟胡萝卜干上了，来一勺豆腐脑，咖喱椒，这都不吃了，这都油炸的。猪肉肠、牛肉肠配根，来个猪肉肠。糖火烧，我的妈呀，拿布盖着。小蛋糕也拿布盖着，这也拿布盖着。大列巴面包啥的，我的天老了。小蛋糕卖相看着也一般呢，来个这个小蛋糕，吐司也一般呢，没有。绿茶、豆浆都不喝了，这是热牛奶，都给你盛好了。我喝牛奶坏肚子，大麦包各种牛角包啥的，来个杏大麦包，这主食今天有点拿多呀。草莓酱来一个，香肠、腐竹拌木耳、土片、土豆沙拉，这火腿肠啥的，这都来一夹子。这辽纳萨拉米什么，这都来一夹子。哈密瓜来一夹子，西瓜来一夹子，这也哈密瓜也来一夹子。山楂罐头、小橘子、黄桃罐头都来一勺。这饮料是不是锁着？再自己倒杯冰水。今天又是满满的一桌子，高低是干回本啊，挺全啊，筷子、勺、刀叉都有。咱们第一组先从中式早餐开始啊，3盘子2碗，这不得值个58元子？干2组就回本了。第2组这4盘子1碗，这不得值个58元子？这干2组就回本了，他们家性价比还挺高的。最后这一组啊，2盘1碗1杯，这不得值个28元子？高低就弄。今天又是光盘行用一天，全都造了啊！早餐是85，然后服务费10%是8块5，税是5块6，一共是100元左右。这早餐价格就收了我100块钱啊！对比其他5星级酒店，这个价格算良心的了。它这个性价比挺高啊。
然后这个餐什么的基本都涵盖了5星酒店常规的那些餐，没有什么特殊的。环境就是微微有点小老，微微有点老，肯定是跟不上我们90后的这个眼光了水准。酒店我建议，这估计现在我们90后的这个消费群体也冲上了这个5星酒店这个层次啊。我建议这些老牌的这些5星酒店什么的，这能不能重新装修一下？可能整个酒店装修一下，估计得好几千万。你们有时间可以过来感受感受吧。今天就这样，生活本该如此。